男人只是随手从冰箱里掏出一坨冰块泡酒喝，却突然闻到冰块中涌出一股腐尸的臭味。他拿出来仔细一看，里面果然有一团深色的不明物体。他和妻子拿起放大镜观察，里面竟存在着一只上古时期的猛犸象，像标本一样被死死固定在其中。更诡异的是，猛犸象身上还插着2只打猎用的长矛。这时博美突然想到要把大象放冰箱笼共分3步，于是他赶紧先把冰箱门打开，紧接着就看到了令人震惊的场景。自家冰箱里居然存在着一个微缩的人类文明，像蚂蚁一样的人类正在辛勤的劳作。隐约看到黑暗混乱的社会环境，可以判断人类已经发展到了中世纪时代。泰迪和博美对里面的一切都充满好奇，他们愣在原地仔细观看，觉得自己犹如上帝视角一般。而对于人类来说，他们就像是定格的宇宙，虽然充满未知，但却早已习以为常，因为2人